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方面里面，我是王云飞。两岸之间最近的一件大事是什么呢？当然是马英九要到大陆，不能说他是访问啊，是回大陆来祭奠他的先人。这件事呢，实际上在全世界引起了一定的轰动。我看恐怕是马英九要创造一个两岸的马英九和平模式。那这个模式能不能行得通呢？对推进两岸关系的发展究竟会产生哪些作用呢？今天呢，我们请宇天先生一起来分析一下马英九和平模式究竟行不行？可以说呢，这一次马英九来大陆呢，是对目前的台海局势是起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缓和作用。因为我们知道，马上蔡英文就要是窜访美国，与此同时，他却来到大陆。这个呢，一方面是为了平衡蔡英文对两岸关系的一个伤害，另一方面呢，可能也有他自己的一个想法。对，首先呢，因为他呢是代表国民党，目前呢，国民党在9合1选举中大胜，就是利用了台湾民众恐惧战争的这么一个心理。因为现在国民党提出的口号就是票选民进党，大家上战场，所以就赢了这次9合1选举。现在他来到大陆，就是把自己这个国民党包装成两岸和平的一个标杆，从而呢，在明年台湾地方领导人的选举中呢，获取优势。这个呢是他自己的小算盘。那么这次到大陆来访问，假如说成功之后，你觉得国民党一定会在明年的大选当中，因为马英九来大陆而大胜民进党呢，还是弄得不好呢，有反作用呢？你是怎么判断的？我觉得呢，现在两岸人民呢对于和平呢还是有很大的向往的，不想把两岸局势搞得太僵。因为现在这个僵硬的局势呢，已经影响到了台湾和中国大陆相关的这些经济的这个运行了。所以呢，这一方面呢，民间的这个推动力呢还是有的。但是另一方面呢，我们也看到台湾它并不是独立自主的一个政权，它背后呢是受美国操控的。所以美国想让台湾局势升级的话，那么国民党呢可能这些努力并不一定能够成功。当然呢，我们大陆其实现在并不是想马上把台湾的局势搞得那么僵，然后迫不得已要出手武力统一台湾。所以呢，我们可能呢会在和平方面呢进一步推动。这个呢就涉及到中国大陆和美国之间这个力量的较量了。所以具体呢我们不好说。只不过呢，从往年的这些模式来看呢，即便在9合1选举中输了，但是民进党依然是在领导人选举中呢会有很大的优势。所以很有可能在明年的大选中，民进党依然是重复这个历史。也就是说，马英九这次到大陆来祭祖，未必对于两岸的和平进程呢产生非常大的作用。甚至呢，民进党的反弹呢会更加厉害。也就是说，马英九到大陆来进行祭祖，其实就是一个正常的行动，不要对这件事情寄予过大的希望。两岸的和平还在靠我们大陆人民来缔造。不过呢，我们至少国民党他们还是承认9·2共识的，是我们可以统战的对象。而像民进党是彻底的抛弃了9·2共识，那就绝对的是站到了我们的对立面。因此对于台湾内部，我们并不是说要把他们看成一个统一的一个整体，而我们是要用统战的角度来看，哪些人是可以我们统战的，有哪些人呢是中间的，有哪些人呢是我们的敌对面的。毕竟我们一向的斗争策略，那就是把自己人搞得多多的，把敌人搞得少少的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未来的统一进程才会更加的顺利。所以这次马英九到大陆来，其实是两岸互动的一个具体的双方的一些互动行为而已，不代表两岸的和平进程就有重大的发展，更不能说两岸的和平就停止于在这个行动上面了。好，这个话题呢就聊到这儿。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方方面面面，下一期我们再见。